用古文怎么吵架？原文。而不藏自取灭亡。古文方寸小乱，灵台催崩。原文我读书少，你不要骗我。古文君莫弃我不识字，人间安得有此事。原文你这么牛，家里人知道吗？古文腰中雄剑长三尺，君家言辞知不知？原文和你没什么好说的。古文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话不投机半句多。原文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古文高朋已满座，有请金灯海。原文就看着你飘，你膨胀。古文仔细中山冷，得志便猖狂。